我经常在 Windows 台式机跟 MacBook 上工作，为了工作的同步，我在 Mac 上也安装了 Win10，但是因为 MacBook 笔记本的键盘布局跟 Windows 不一样，所以在 PS 或剪辑视频的时候，经常想按 Alt 就特别容易误触到 Win 键。今天说一下如何更改键盘上的键位设置。键位映射方法很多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微软官方开发的系统增强工具 PowerToys， 之前也给大家介绍过，大家可以直接在微软应用商店搜索 PowerToys 在线安装，或是去 GitHub 上下载离线安装包。如果感觉自己找麻烦，也可以回复 Toys 获取。安装完成后，打开默认显示仪表盘界面，可以选择需要启用的功能。我们先点击左侧的键盘管理器，首先启动，然后点击重映射键。我这边需要把 Win 键映射到 Alt 上，点击添加键重新映射，点击左侧的选择，然后按键盘上需要发送的按键，按一下 Win 键会自动识别。当然也可以点击这个下拉框选择，然后再点击发送后面的选择，按键盘 Alt。 如果我们现在点击确定，因为把 Win 键转发到了 Alt 上，所以会提示 Win 键没有被分配，点击取消，再点击添加键重新映射，左边选择 Alt， 发送到右边的 Win 键上，点击确定。此时按键这边就显示重新定义后的两个键。测试看一下，按键盘上的 Win 键显示 Alt， 按 Alt 显示的就是 Win 的功能。如果想取消键盘映射，只需要关闭启用键盘管理器就可以。当然，如果直接退出 PowerToys， 按键映射也会失效。下面还有快捷键重映射，把一个快捷键映射到另一个快捷键上，可以选择一个按键组合，然后发送到运行程序。可以按快捷键打开指定的应用程序，或是按快捷键打开指定的网站。这些不是很常用，感兴趣的可以自己研究试一下。当然 PowerToys 还有很多实用的功能，比如我开启的 FileLocksmith， 可以查看当前文件被什么程序调用，图像大小调整器，多选图片可以一键调整图片的大小，速览按 Ctrl 加空格可以快速查看文件信息， Power Rename 批量重命名， PowerToys Run 按 Alt 加空格可以打开快速启动，可以实现计算、搜索等功能。快捷键指南，打开任意应用，按快捷键就可以显示当前软件支持的所有快捷键列表。另外还有其他10多项功能，详细介绍大家可以看我之前的视频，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开启，真的可以提高工作效率，而且是官方出品，安全可靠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觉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就点赞、关注、评论支持一下吧。